老师，请问金钱灵气到底是什么？而这一套系统又有什么东西呢？而它跟旧井灵气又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啊？如果你对以上这些问题都有很大的好奇心，那么我都会透过这支影片，让你了解到底什么是金钱灵气，同时也会让你明白这一个金钱灵气到底要帮助我们地球获得怎样的提升。而这一部影片最后呢，我也会再亲自带领大家感受一次金钱灵气的神奇体验。透过这一个影片呢，让你可以知道到底什么是金钱灵气，而什么又是灵气呢？而我们在做选择的时候要如何去做选择？所以希望透过这支影片可以为你带来满满的丰富哦。感谢你。你好，欢迎回来到 Vicky 的频道，我是宇宙姐姐学院的金钱灵气导师 Vicky。你们好。首先，我们就先来好好的了解一下，到底什么是金钱灵气疗愈系统。金钱灵气这一套系统呢，它其实也是源自于灵气，也就是旧井灵气这套系统所延伸出来的。所以在这一套系统里呢，也会有专属于金钱的灵气符号。透过这些符号，可以在我们的物质层面的金钱流动达到绝对的顺畅以及绝对的丰盛。而这一个丰盛呢，不单单是帮助你可以很好的生活，除此之外呢，这一个金钱灵气，它会推动你这个灵魂的使命前去发展。而在所有的过程里，你会因为朝向你的使命的过程当中，为你吸引来你所有想要的资源、人脉、金钱以及合作事业。因为金钱灵气它本身就是为了我们人们可以在这个地球成功的达到一个丰盛修的状态所存在的一套疗愈系统。所以当我们要准备朝向丰盛修的这一条道路前进的时候，那么我们就先必须承认，我们每一个人在这个地球生活，其实都远远脱离不了一个东西，而这个东西就是钱。所以首先我们要必须明白的是，金钱它不是万恶的根源，但是金钱它是帮助我们每一个人朝向美好的重要元素之一。而这个重要的元素呢，会有很多人因为缺乏这个元素，导致他在地球上的生活比较辛苦，同时会导致他一直无法朝着他的幸福以及他的使命前去。因此这套灵气系统的存在，就是帮助我们更好的朝着我们的理想目标去前进，并且很好帮助我们每一个有被点化过的金钱灵气大师，很好的去发挥使命。而在发挥使命的过程当中，可以免于金钱上面的匮乏以及现实性的问题。而我相信听到这边的你一定也会开始好奇，那么金钱灵气跟灵气又有什么样的差别呢？首先，灵气它本身就是宇宙的远古的一个生命力的力量，所以灵气它本身就可以照顾到我们全身每一个事情。所以当你想要运用宇宙的生命力帮你达到一个全面的一个灵气的显化，那么这样你要选择的就是旧井灵气，也就是灵气这套系统。可是如果你现阶段主要处理针对的就是金钱上面所有的议题，并且想要在短期内得到一个最快的一个金钱的状态改善的话，那么你要选择的就是金钱灵气疗愈这套系统。因为这套系统呢，它本来就是为了帮助我们改善金钱所存在的一套灵气系统。最重要的是，这套系统它为了快速帮我们改善金钱的流动，所以这套系统除了有专门针对金钱的灵气符号之外，你会透过这套系统还分别拥有了大天使拉斐尔以及大天使 Michael， 还有一个我们的金钱梵天。因为这一套系统有一个最大特别的地方，就是虽然它源自于灵气这套系统，但是这一套还有天使来作为掌管者。而掌管者呢，就是你刚刚听到的大天使拉斐尔、大天使 Michael 以及我们的金钱梵天，以及同时这套系统也会出现我们的金字塔，也就是在你被点化的那一刻，你会拥有神秘的金字塔力量，同时也会有天使得以保护，以及金钱梵天为我们做到一个很好的金钱能量的调动以及跟转平的一个部分。因为为了帮助我们
快速的金钱达到一个显化的状态，所以天使会在我们学习这一套系统的时候为我们做点化。而当我们这一个灵魂被天使点化的那一刹那，我们除了拥有金钱灵气的符号跟能量之外，同时我们也会得以被大天使拉斐尔、大天使 Michael 以及金钱梵天所承接跟保护。而它保护的不单单是我们这一个肉体，而是在我们被点化的当下那一刻开始算起，它就为我们这一条灵魂的累生累世去做一个金钱能量上面的调频跟改变，同时为我们将过去所有金钱相关的业力彻底做一个净化，帮助我们在这一世开始去做一个改写的动作，让我们在这一世真的成为一个命运的主宰者。在那一刻，你可以成为你人生剧本的最终导演。透过这样，可以帮助我们的灵魂在这一世去做到最极致、最热情、最绽放的生命力量，帮助我们去极尽发挥我们的生命力。所以透过这套系统，你真的会发现我们被宇宙深深的爱着，同时也被天使们深深的包围着。因为你会发现宇宙天使他们最大对我们的疼爱，就是让我们很好的在这个当下可以安心的生活，安心的发展，安心的丰盛，安心的富足。而这个呢，就是金钱灵气最美丽的功效哦。那么我相信也会有人好奇，到底是哪一些人适合做学习呢？所以在这边 Vicky 也为大家做出了一些整理，帮助大家很好的去看看你是否有符合以下这几点，透过这几点来看看自己是否可以一起来学习这一套金钱灵气疗愈哦。我整理出2大类的人来，第一大类就是你本身的灵魂就有被这一套系统所召唤，因此在你身上本来就有很明确的金钱相关议题。有哪些议题呢？第一个议题就是你本身对于金钱方面，你一直很努力，也很认真，可是不知道为什么你很认真很努力，可是却始终一直得不到你所要的那一个金钱的状态。再来第二个，你本身也赚很多钱，也拥有很多钱，可是不知道为什么每当你有钱的时候，你的钱就是留不住的，就是每当你有钱进来之后，总会有事件发生，让你的钱随之跟着流走，也就是钱到你身上总是留不住。那再来就是第三种，本身有钱、有事业、有成功，可是不知道为什么你完全没办法离开你的工作，一直没办法很好的陪伴你爱的人，也就是说你一整天的时间都必须跟这一个工作跟你的事业捆绑在一起，都不能让你去拥有一个很好的生活经营。那么这样的话，你本身也是被这一套系统所召唤哦。再来第四种，就是你本身有自己的兴趣，有自己的专长，有自己的热爱跟天赋。那么你现在可能还不是从事这一些工作，可是你非常有意愿将你的天赋跟你的兴趣变成你的专长，并且有这些专长来为你自己变现赚钱，成为自己的事业。也就是说，以上我讲的这4类，你本身就是你灵魂本身就跟这套系统有所相呼应，那么这样的话都很鼓励你来做金钱灵气的学习。那么再来，我们来看第2大类的人。第2大类的人比较特别一点，也就是你的灵魂本身使命跟金钱灵气有相关，因此才被召唤。也就是说，可能你本身没有这方面的状态，可是你被召唤的原因是因为来自你周围的朋友，来自你周围的客户，也就是你周围的人需要由你为他们带来金钱上面的光。第一小点就是不知道为什么你遇到的人，又或者家人以及你的客户，总是有金钱相关方面的问题，而这些议题甚至严重到影响到他们的生活。那这样的话，都可以说这些人必须透过你为他们带来疗愈跟祝福哦。再来第2小点，就是你是家中的经济重担者，又或者你的家庭里有人会有金钱相关方面的问题，而这些问题完全不是由你所导致的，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总是会在你的身边，又或者在你家中所产生。
而同时你很清楚明白家人以及你最亲近的伴侣总是有匮乏性的限制性信念跟金钱上面的议题，那么这样的话，你也可以说这些人是必须透过你让他们得到金钱上面的能量改善哦。再来第3小点，不知道为什么一直以来总会有人向你借钱，又或者不断的向你询问工作、事业以及金钱上面的相关议题，也可以说你本身就是很适合来推动这个金钱之光。再来最后第4小点，就是你本身就是一位光之工作者，而你很愿意成为推动光跟爱，也愿意成为金钱推动之光的带领者跟推动者。那么这样的话，你也可以说你是一名比较特殊的金钱灵气召唤的人哦。因此第2大类的人，灵魂使命天生就是你需要为他人带来极大的光跟丰盛，也会因此被召唤来到这套系统所学习哦。所以听完以上2大类的人，我们就知道其实学习完这套金钱灵气，基本上你都一定会成为一名改变这个地球金钱上面的光的人。所以除了我们学习完这套系统之外，我们还能再得到什么呢？第一，我们会得到这一套金钱灵气能量的操作跟使用，同时我们身体也会开始充满金钱灵气的能量，去带动到我们整个生活。因为我们的能量会被注入点化点燃，透过这个能量在我们身体开始流转，也同时帮我们的外在达到良好的金流。再来会获得第2个，就是天使的承接跟保护。同时除了我们在操作金钱灵气本身之外，我们也可以常常呼请大天使拉斐尔以及大天使 Michael 为我们做保护跟共工合作的天使。而这个天使会从我们点化的那一刻直到我们的灵魂这一条旅程，天使都会与我们相伴。因此我们金钱灵气的点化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在点化那一刻，天使就会为我们这一个灵魂所带来负责，也就是他会为我们这个灵魂带来保护跟合作。再来会额外再获得第3个，就是会获得我们金字塔能量的震动。而这个金字塔能量震动主要是帮助我们吸引来我们所想要的东西，也就是帮助我们自己磁化的最佳工具。而会获得第4个能量状态，就是当你在操作这一个灵气的时候，以及被点化的那一刻，其实我有说你的身体都会全部呈现在已经是最丰盛的能量状态。也就是说，宇宙透过你，借由你这个身体，让金钱灵气流动更加顺畅，同时带给人们的这一个状态下，我们的身体瞬间就会一直源源不绝的去被宇宙注入满满的丰盛状态。所以你会发现，当你学习完金钱灵气，可能你都还是一样做你正常的生活工作，可是生活的变化开始会慢慢的有很多的显化在你的人生当中发生，因为这就是宇宙神奇的丰盛力量以及丰盛能量。而这些能量全部都会以你现在无法想象的状态来到你的生活当中。所以学习完后，真的就尽情的去接受你的丰盛吧。再来最后最重要的是，当你全部学习完了解完的时候，很鼓励你去对外服务以及对外授课。为什么呢？我们吸引力法则有说，当你想要爱，你就要分享爱，就会得到爱。那对于金钱也是一样，当你想要拥有金钱，你就是去为他人带来金钱灵气能量的分享，又或者去做金钱灵气的服务。当我们分享金钱相关的美好，你就会获得金钱相关方面的美好。所以 Vicky 老师呢，学习金钱灵气已经有快3年的时间，而这3年的时间，他顺利的让我从一个银行的员到一个身心灵的工作者，让我成为一名生命产业的导师。最重要的，他帮我吸引来我前所未有无法想象的合作对象，像宇宙姐姐学院就是我用金钱灵气吸引来的合作对象之一。最重要的，你们看到的这一个工作室，也就是我用金钱灵气为自己显化而来。而我所有的学习、学员、服务，有很多生活的一切，我都运用了金钱灵气，帮助我的家人完成梦想，也帮助了300位学员获得他们想要的一切。现在也欢迎你，如果你也想要
跟着我一起去推动世界的光。也欢迎你一起加入我们的行业，也欢迎你成为宇宙姐姐学院的金钱灵气大师，跟着宇宙的能量振动波，一起成为一个最丰盛的金钱灵气大师。所以以上就是我们金钱灵气的丰盛说明哦。为了感谢大家灵气到最后，所以影片最后的5分钟，我也为各位带来了金钱灵气疗愈，欢迎各位听到最后，体验到最后。而在聆听的过程，不管你有没有学习过金钱灵气，都欢迎你现在观想一个你最想要的目标，你只要静静的、安静的和我这个能量去震动、去感受，这样就好了，好吗？那么现在我们就准备开始咯，感谢你。现在请你找到一个舒适的地方，坐着或者是躺着。如果你还没有找到，请你先将这个影片按暂停，找到一个舒适的环境，完成之后你再将这个影片按下 play 就好了。很好，现在我需要你轻轻的把眼睛闭上，并且跟着我一起做3个深呼吸。来，吸气，吐气，非常好。来，吸气，吐气，全身放松，非常好。再一次哦，吸气，吐气。这一次的吐气，我需要你将所有的全部吐出来之后，全身放松。现在我祈请金钱梵天、大天使拉斐尔、大天使 Michael 一起莅临到我们每一个人的能量场。如果你是同意感受这一个能量，我需要你，请你说 yes yes yes， 你可以念出来，又或者心里默念我愿意，这样都是可以的。现在祈请大天使 Michael为我们每一个人的能量场带来净化跟保护的能量。感谢 Michael， 你可以感觉 Michael 挥舞着他的翅膀，同时带着他的盾牌跟以太剑来到我们周围，洒落了一道白光。这道白光为我们带来净化跟保护的能量，非常好。你们可以持续的放松呼吸。现在先祈请金钱梵天、拉斐尔 Michael 来为我们每一个人头顶上方建立一个美丽的金字塔。现在我先打入净化符号。现在我会准备由3数到1，在我数到1的时候，金字塔的底部会打开。打开之后，你会感觉有一个能量从你的海底轮开始转动，所有能量会被带走，带到这个金字塔，而所有被带走的能量都是不属于你的能量，请你安心的让这股能量被带走。现在开始3、2、1，金字塔的底部打开旋转，你可以感觉一下金字塔它是向左旋转还是向右旋转。如果它是顺时针，又或者是逆时针，你也可以跟我留言，让我明白现在你们是什么状态，我会为你们解答。现在你可以感觉有一股海底轮的力量往上带，往上带，这是进化的力量，将不属于你的能量、不符合你的力量带走，来到你的脐轮，往上来到你的太阳神经丛，非常好。现在这个能量带到你的心轮，你们的心轮可能感觉长期以来比较紧绷，有点紧，现在跟着这个能量被带走，所有不属于你的被带走，来到你的喉轮，非常好，持续的往上带到你的眉心，很好哦。现在带到你的顶轮，所有能量被带走，感觉很轻盈，很舒服，很好。如果过程当中有想要排气、打嗝，都是让它出来的，又或者是一些莫名的情绪，都让它出来，非常好。来，准备由3数到1，由3数到1的时候，净化就会完成。需要你们深呼吸，吸气，吐气。好，来3、2、
在金字塔底部闭合，停止转动，净化已经完成。我需要你们再深吸一口气。现在接着，我需要你们观想你们最想要的、渴望的事业、金钱以及成功的画面。在这个过程，我先打入金钱符号。宗师符号，很好。现在，请大天使拉斐尔金钱梵天注入金字塔能量。你可以感觉这个金字塔越来越饱满，越来越明亮，呈现金色的光也越来越光亮。感觉光亮到你的顶轮跟眉心都有呈现美丽的金光。现在我会由3数到1，数到1的时候，金字塔会顶端打开，洒落金粉。3、2、1，金字塔顶端打开，旋转，洒落金粉。如果可以，你们可以张开双手去迎接你们的丰盛。有的人可能是瀑布，有的人是金色小雨，有的人是绵绵细雨，都可以去感受在这金光与金与金钱语的能量。接着，金字塔里面再出入一道金光，非常快的往你的顶轮注入，往下到顶轮，接着往下到你的眉心，满满舒服的能量往下带到你的喉咙，非常好。整个我需要你观想你的美好，这个能量开始往下带到喉轮，接着往下带到心轮，整个填满。会随着填满的过程，你的心感觉很安稳、很安心。现在这个能量持续的往下带到你的太阳神经丛，填满之后往下带到你的脐轮，接着往下带到你的海底轮，满满的填满它。现在吸气，吐气。我需要你去感受这个金钱的能量在身体里带来的美好，去感受它。在这个画面里，明显看到了成为什么模样。你可能很感动，很喜悦。你可以在这个过程将你的感觉放大，也可以感动，甚至哭出来，这都是非常好的。在这个过程，大天使拉斐尔为你带来拥抱，大天使迈克他的盾牌在你周围，你可以知道你非常安全。而拉斐尔用他深深的爱守护着你。金钱梵天在我们的顶轮上方持续为我们带来丰沛的金流。你要知道，你被宇宙爱着，天使爱着，因为你是光之子、神之子，也是金钱、灵气的美好体验者。而你一定要记得，你就是丰盛的源头，是创造者，丰盛的创造者。现在需要你慢慢的将意识带回来，透过几个深呼吸将意识带回来。我准备由3数到1，当我数到1的时候，意识会慢慢的全部带回来。来，3、1，非常好。现在再做一次深呼吸，吸气、吐气，就可以将你的眼睛睁开，就可以完成我们今天金钱灵气的体验。完成后，我需要你跟着我一起说：感谢你，感谢你，感谢你。感谢完成之后，我们一起说回归，回归，回归。之后再做一个深呼吸，就可以完成所有的体会。感谢你。如果你喜欢以上金钱灵气的所有讲解，都欢迎将这个影片按赞，并且订阅这个频道。
未来透过这个频道，你会得到更多的灵性技巧。最后，也欢迎各位参加最新一期的金钱灵气，那详细的报名网址也在我们底下哦。最后，感谢你的参与，感谢你的观看，感谢你，拜拜，我们下次见。